你收看的频道是牛奶大师师师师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师。好，我们继续玩生物幻想吧，应该是要最终决战的吧。OK， 要走哪里啊？走这吗？这个是刚才的，哦，对对，刚才的，应该走这。刚在哪里啊？我记得看攻略说，大家就是到这边好像会以为没地方去，事实上要爬一个东西，还是往南边地下攀下去吧？找一下，应该有这里啊。哦，原来是攀爬啊。我爬到这边了。好，OK， 成功。东海会不会就是之前的我们的村子的那个东海之滨？应该是吧。怎么按啊？走哪里？然后这里，这里。余兄，强行突破。好，这边就快转吧。好，好，打完。什么东西？这应该是最后一个了吧？应该前面是这种剧情的。修蛇？难道他当年未被射日王所杀？射日王当年虽号称除去六凶，现在看来恐怕是趁机将修蛇纳为己用。好，我还以为是最后关卡了。这边要快转吗？应该可以打很快啊。我会守护到最后。
接法，剑临长空，柳慧。嗯，好。其实我无理。尽快杀死混沌之灵。哦哦。就会打不死哎、欸，那防御这么高，请多指教。小心，怎么样？哇！应该要死了！哇，补血，敢这样退吗？我看要重打了。哎，没事。还好没死，没死就好，没死就有机会。好 ，Go Go Go！ 请多指教。小心！你呀！啊！长好丑啊！这次要你死！让我为诸位安定心神。不对，怎么样？又来了。
你呢？那处石壁似乎是唯一前行之路。以下这些邪物逼得如此紧，根本没机会攀上去。小飞星，时间宝贵，我们可不能全浪费在这群邪物身上。此处就由我与游民来断后，你们快些攀上石壁。英川大哥，混沌之灵如云屯雾集，留你二人在此并不妥当。蓝妹妹，这是小觑你，英川大哥，莫忘了我最精通御水之术。小飞星，接下来就交给你们了。英川，我们稍后会合。休息一下也好。幽眠，你放心，你这次醒来不会再是一个人，我会一直在这里。好，我们这一段节目结束。喜欢我们的话，别忘了左下方图片按下订阅，右下角的订阅按钮跟铃铛即可打开，这样子更新影片，你就能最终收到通知喽。谢谢大家这集的收看，拜拜。